台中县石冈乡70%都是客家人口，石冈乡公所的员工现在每个星期都要在乡公所上客语课。乡公所成了客语教室，上课的学生全都是公所职员，老师则是行政院客委会委员徐登志。这个利用波拼音搭配上专业教科书，老师学生都上得很起劲。每个星期二和星期五下午，石冈乡公所都会开办客语课，还要求职员都要参加，因为石冈乡70%是客家人。为民服务来讲，唔晓讲客，睇唔是客法呢。我个人认为那个为民服务呢，冇办法落实。除了落实服务，石冈还是台湾少数讲大埔客家话的地区。学习客家话是保存文化的方法，不过对于很多外地来的职员来说，真的不太容易。难在发音啊，因为他那个汉语发音跟那个就是我们 KK 音标也不太一样。因为闽南话讲久了哈，然后那种根深蒂固的观念，那一下子要学新的语言哦，可能会比较不方便学。不管客家话是不是真能朗朗上口，乡公所的用心、职员的诚意，乡民都感受到了。民视新闻崔丽杰连责任，台中报道。新竹关西休息站4周，不仅风景秀丽，馆内还设立了客家美食区和文物馆。开车上高速公路累了吗？到休息站活动筋骨吧。这里是新竹关西休息站，明媚的风光是它独特的魅力。很悠闲的，很舒服，蛮有趣的，很有地方特色。想吃客家美食吗？在这里绝对找得到。客家小炒啦，韩国炒泰肠啊，韩国梅干扣肉啊，嗰度全部有啊。今年刚成立的客家美食馆是关西休息站新的创意。秉持的高工局的一个服务区的管理的一个政策，那就是所谓的乡土融合、人文关怀还有社会回馈的一个精神。客家美食、客家小吃、客家文物，想一次吃个够、看个过瘾吗？下次经过这里，不妨下车逛逛吧。民视新闻何乃强、陈小青新竹报道。桃园杨梅的土地公很不一样，以3颗石头堆砌而成的土地公，成为杨梅客家人的信仰中心。哎，怎么不见土地公神像，只看到3颗石头？专家说，这才是原始的土地公模样。杨梅这边，客家人在这边开发偏所地主的一个垦拓的过程，在这个那个溪边，在这个田园边所开发的一个地方，然后望着它的田园，望着它的那个水郡的一个来源，然后有一个这样的土地的一个神的一个祭拜。这尊拥有100年历史的土地公背后可有一段感人的故事。这附近的土地几乎都是杨梅郑大摩家族开发的，有很多的说法，就说这个是郑大摩郑家早期对土地的一个最基本的一个信仰的一个崇拜。这里就是杨梅的郑家宗祠，2年前大型土木兴建完成，屋檐雕梁全都展露出杨梅特有的客家建筑，而客家人才有的洞对，在宗祠里也可以看得到，上面的文字提醒着后代子孙要延续客家人的勤奋精神。民视新闻何乃强、陈小青桃园报道。